大家好，我今仔日要表演的是台语白话字，准备哦。问你讲，你敢袂晓讲台语？你讲迄当然，你世界厉害。讲你真出是听到打你哪讲哪笑。台语介简单，你哪来哪晓摆？顶差自头来到尾，你全全拢用巴拉话咧使拍。我甲一句个台语特别亲像就心里都袂见甲手菜。台语，小可会晓就准会使。讲袂认得，花地甲考试无地带。台语，大汉了后听多歹歹。讲做会晓，事实安怎咱拢知知。台语，袂输一块旧新主牌，无要无紧，趁也无钱，你甲管台。台语，加讲惊人笑你呆呆，讲袂标准，若讲安尼才是人才。问你听到安怎，袂输捌着金牌。讲你厝里定听到耳孔会哀，叫你紧讲看卖，提供200，讲不将讲出嘴，要受亲落分袂起来。台语，小可会晓就准会使，讲袂认得，看地甲考试无地带。台语，大汉了后听多歹歹。讲做会晓，事实安怎咱拢知知。若讲到英语，变说练习才起工来。讲到日语，叫咱补习，咱嘛真爱。听人学法语，咱目睭紧发出光彩。台语记录，退步唔免藏在心内。台语，袂输一块旧新主牌。不，竞拍听。